OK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adam 龚，我这个儿子是钟永义，他之前很多病痛，好像说咳嗽啊、气喘啊那类，还有心脏啊很微弱这样啊，时常在去医院医啦，然后有留院啦，然后他咳嗽的症状是持续很久的，好像咳到会喘啊，会有细菌感染那一类，然后就每次进出医院他就是咳很久了，一咳嗽的时候就会好像会看很多个医生才会好了。找来找去不懂要吃什么，他也吃过很多中药那一类，然后就觉得好像吃了也是这样，没有什么改善。然后经过我家公，因为我家公有吃这个鹿胎素了，然后看他吃到很好，我就介绍我孩子吃了，然后吃了就觉得他之前咳嗽的症状好像有咳的时候，他会很快就会恢复，会说会有气喘那一类咯。因为他吃了，他每天一个星期是吃两次2粒啊，然后他吃了咳嗽，好像说不会喘啊，然后他有手掌心会流汗那一类，然后吃了也改善了，然后他呼吸声很大，然后现在觉得吃了 OK 了，不会这样子的症状发生了。然后他吃过这个鹿胎素之后，他整个人好像吃饭会比较有胃口。吃过鹿胎素过后，就觉得他比以前好很多，好像比较有体力。好像比较精神，比较有体力哦。我希望也是说有病痛、有这一类症状病的人，也希望他们能够吃这个鹿胎素。